6000人明天开放网络登记入账，那么财政部跑出来了，公布了身份证尾数分流的登记顺序，我们要请教董哥了。所以台湾是有1亿人口吗？为什么拿个6000块也需要来分流登记呢？而这后面都没有成本需要付出吗？ 当然有啊，我们这几年的哈，这些什么五倍券、什么发放都造成非常多的成本跟纸张的浪费，也造成民众很多时间好的浪费。那你可以看到，其实说穿了，政府就不那么爽快嘛。如果这一次的发放，他在过年前发放，大家总有收红包的感觉。可是民进党政府就是要阻挡。 那我们算一算的话，如果钱都花了，不去讲那些补贴，每个人可以领2万，他也不肯。好，那他说他要补贴台电或者健保局，好都要去补贴。那如果这样的话，1万块他也不要，他会要照他的版本6000块，然后又弄出了非常多的方式，5种方式领取，然后网络明天8点，好，然后大家就要看到台湾又要开始来了一些。 大家觉得很不方便，然后政府好像在捉弄老百姓的一些做法，这些年来我们已经说过了。哦，你看全世界有多少国家在疫情期间他都发现金，他有一套模式，很简单，就直接入你的账你就领到了。我们政府把它弄得特别复杂，它里面必定有鬼啊。